渔家傲，宋·欧阳修。暖日迟迟花袅袅，人将红粉争花好。花不能言唯解笑，金壶倒。花开未老人年少，车马九门来扰扰，行人莫羡长安道。丹尽漏声取古报，催昏晓。长安城里人先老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春天来了，天气变暖了，花儿绽放了。踏青的青年带着姑娘春游赏花，而姑娘的美丽堪与花争艳。其实花儿美，人儿也美，只是花不能言。金壶斟酒，畅饮开怀，享受着人生的快乐。京城虽然车水马龙，往来客商纷纷扰扰，但行人不要羡慕京城如此繁华热闹。进城传来击鼓报时的钟声和铜壶滴漏声，这催着日出日落，京城的人们会先衰老。